维修空调其实很简单，里边一共没几个部件。我们先看内部结构，我们打开上盖，如果插上电第一响一下，按遥控没反应，直接更换我们的关门接收器。如果我们操作遥控上下风摆不管用，直接更换我们的风摆电机。如果操作空调一会儿出现自然风了，直接更换我们的温度传感器。如果冬天不吹热风或者外机结那么厚一层的冰，直接更换我们内机的管温。插上电以后整机不工作，找到我们主板上的保险，直接更换我们的保险。如果内风机转得慢，更换主板上的电容。如果我们内机有噪音，可以找到我们的电机，找到左侧，找到我们的固定轴，然后把它拔掉，告点黄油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听见蹭蹭蹭的声音，就是这个螺丝松了，直接紧固一下就可以了。